世纪现在到20世纪多元化时期基本上在教会历史上来讲，可以算是很简单，也可以很复杂。因为很简单的原因是因为整个教会分散到全世界各地了，所以它很难用一个单独的方式来把它表达出来。所以说基本上就是说多元化这句话讲出来就代表什么都没有，多元嘛。那但是也很复杂的原因是因为这些多元彼此之间有很复杂的一些关系。如果你真的要去看的话，它很难用一堂课时间完全理清。但是这是我们今天所要做的事情。然后所以说它不但只是在欧洲那欧洲最重要的原因就是重要的问题是世界大战。整个摧毁欧洲人对他原来自己文化的骄傲 ，OK， 然后整个福音影响到美国，然后美国就成为20世纪整个福音运动的主要大本营。然后还不是只有停留在这里，那共产国家到后来的时候，1980年之后有新的发展，然后在第三世界还有亚洲都有不同的发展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也产生一些合一的运动。那等一下我们一个一个来看。那这个整个两次世界大战，我想大家都应该读过历史这些应该甚至我们的父母都是在这个阶段出生的，所以说我们已经不太需要介绍它的背景。但是你可以知道，基本上来讲呢，就是形成这个世界，就是冷战时期就是美国为首和俄国为首的东西两个阵营。然后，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的那个美式资本主义和民主政治，就在自由世界里面就推广出去。那共产主义那时候也在推广嘛，可是后来证明它是失败的。那但是至少在20世纪大部分的时间是在这个冷战的状况之中。然后在这个共产主义的地区来讲，当然基督徒受到很多的打压，然后但后来就是有很复兴的发展。另外呢，在这个冷战结束之后出现更多的问题，因为冷战的时候都有2个大哥在管，对，反正就会管自己的小弟，对吧？就大家就准备核子武器就是了就是没有真的在打就是那种冷战。但是冷战结束之后就出现很多问题，因为苏联瓦解了，很多旁边的周围的国家就开始要独立了。对，那独立的话，那当然苏联还是会有影响力要去影响。那美国当然想要去策反，对 ，CIA 就很麻烦怎样做这种事情？那所以说这些就产生很多区域冲突，包括我们现在所看见的巴尔干半岛，然后苏联共和国里面、印度和巴基斯坦、非洲这些都有，对。然后更多的像在中东，那永远打不完的战争那1948年复国以来一直都是在跟自己内部巴勒斯坦人和外部回教国家之间产生很多的争斗。然后大家看一下以色列就像我们牧师去的地方，以前1948年复国的时候，他画的地图是这样的因为原来就有巴勒斯坦的嘛，就有人住在那里面，不能把他赶到海里面所以就画了一些区，然后约旦河西岸和加沙走廊给他们住，然后这些让犹太人建国。可是犹太人呢，我觉得基督徒真的要搞清楚不要把现代犹太人还当成旧约时代犹太人那完全不一样的。他们对真的他就违反这个约定了，就在这里面设立屯垦区，就把那巴勒斯坦人一直逼逼他们连自己住的地方都没有。当然巴勒斯坦人本身也有一些问题所以他们那些统治什么都有很多的问题。可是这以色列人真的是这个什么以眼还眼，以牙还牙就是用他军队的优势就把这个整个屯垦区占领占领就变他的所以说就为什么这些人会反抗因为等于让他没有活路了嘛所以这中间以色列不是说不要基督徒真的拜托不要认为以色列做的事情都是上帝的旨意，都是上帝神的选民，然后你通通都要支持，这样是真的是很没有公义的事情那但我不是说以色列都是坏人我只是说这中间你要有更精细的了解来判断不要一昧就说哇我要等着那个犹太人就复国什么的这个很多事情已经不是像现在的样子。那你知道我在美国读书的时候，很多犹太人同事同学什么，他们自己都不觉得这样，他们觉得基督徒很笨。那基督徒很笨，就是美国那基督徒都一昧的支持他们，他们觉得很好，反正他们在美国影响力很大，然后这些基督徒也支持他们，这样也很好这样他们没什么不好，对。可是他只是觉得基督徒很笨，觉得就是他，因为他们稍微有点理性，就知道他们做的事情不见得是合公义。对巴勒斯坦做的一些事情，不见得是合理的。那些学生他们自己知道，但是这些基督徒就支持他们那怎么办？那支持他们政府那就这样，对吧？所以现在还有很多的战火。那当然还有包括中国大陆跟周围的关系就包括我们自己在内这些都是整个20世纪后半期开始产生了很多的现象。但是这现象只是这个社会的一部分，这整个世界的一部分。所以这边所谈论的不是只是欧洲的，而是全世界的。那当然，商业和资讯快速的交流，我想在座很多人对这个了解比我还深刻。就是整体而言整个世界进入地球村这个各个之间做一台电脑，
可能需要全世界各个地方的那个零件来组装，对。然后那慢慢的到现在呢，就产生那所谓自由贸易学的方式，就是北美啊、南美，然后欧盟，然后东协，对，然后中国大陆也要做一些，对。那这样的话就开始区域化，因为全球化太难了，太大了，然后就开始找隔壁的人啊，互相互补，然后你出米，然后我出钱，然后我做什么，你卖什么，对，那就是区域化的经济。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的话，你会发现，原来一个国家还觉得可能可以自给自足，但是因为这个自由贸易缘故，它没有办法自给自足了。包括台湾呢，台湾整个粮食生产率只有到24%，比如说70%以上的东西都是进口的。你进口谁要进口给你？但是你要卖东西给人家嘛，对不对？所以你一定要能够跟人家做贸易嘛。那你一定要卖出人家愿意买的东西。那这样的话，就外面的这个油价啊或什么的，就会对我们的物质就会有很大的影响。所以这时候，这个社会已经变化了，不是只是说像中世纪那时候，大家安安心心种田就好，然后你就有，然后等到时间到了，你就有饭吃。你就算努力工作，你可能老板就裁员了，抱歉，就没有了。是不是你不努力？不是，懂吗？所以这时候教会所面临的问题已经不一样了，不是只是你努不努力的问题，是整个社会的变化，那不是你远远超过你教会所能控制的。所以为什么这跟教会有关系？因为你的社会不一样，很多人已经不是在用这样的方式在生活了。但是如果我们没有把圣经原则很清楚抓到的话，那我们还以为大家都过一样的日子，那这样的话就跟社会脱节。然后当然科技发展也造成人心疏离了不管主要核能、网络、甚至科技基因改造，你就发现说这些整个科技发展就跟刚才讲过，造成心灵价值的空虚这个图是我觉得我们应该所写，包括我自己以前2009年以前大家听演讲都听得很入神，然后2013年之后大家都开始看自己 iPhone 因为所以比较有趣当然更重要在网络上，然后可以用匿名的方式，对，所以网络上的言论根本几乎不受管制。然后生殖科技可能会出现像这种东西，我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网络上随便抓的。对，请问一下，以后要教你孩子这是香蕉还是奇异果？对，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这样看懂了，香蕉还是奇异果？这东西到底是什么？搞不好以后没有这个香蕉出来是没有皮的，对，然后还叫香蕉吗？然后当然还有这个核子的威胁，不过冷战结束之后比较没有这个问题，然后当然就对核能有一些疑虑，所以这些问题就造成现代人心中整天在想的问题，比较像是说这东西还有真实吗？我还能够知道什么东西是真的吗？什么东西对不对？网络上看了名字，看了照片还有这个美女，背后搞不好是个男的，对不对？但是这些东西你怎么样能够信任呢？那这些问题都是我们实际上甚至我们的孩子现在其实都在想的。他不见得为此挣扎，说他搞不好就已经没有什么挣扎了，早就被打败了，对不对？那这样的话，我们在这样的环境之下，你要传讲说，真的有一位上帝，他真的很爱我，他觉得你讲的东西跟我今天的东西，这实在是这天方夜谭，对不对？所以人为什么福音很难传？对现代人来讲因为我们没有 touch 到那个真正的东西。但是当然，我不是说完全不可能，只是说这些东西我们要了解这个世界。然后可能了解了我们自己的处境 ，OK。但这在文化在思想上的话，主要有透过一些过程那其中一个就是文化相对主义。那刚好这个人也是物理学家然后他自己去研究爱斯基摩人然后就发现说爱斯基摩人很厉害他自己在那么冷的情况之下，他可以建造冰屋或有一些生活的方式是当时欧洲人所没有的。所以他就提出文化相对论就认为说不同的种族其实他们的文化都有它的优点和缺点。然后呢？但是欧洲人呢？当然你文化比较高没有错，但是你也不要太骄傲。那这样的话，你说这有什么错？很简单，因为宗教就是文化的一部分。所以人类学家最讨厌基督教的宣教士。像我们陈维安牧师就到那个什么巴布亚纽几内亚去传福音那边也有很多的人类学家，因为那边有很多的种族，有很多的语言，他们去那边调查语言，结果呢，我们这边带个圣经去，然后教他读圣经，然后改变他们的语言，改变他们生活方式。会觉得说这些宣教士真是用帝国主义来压榨他们。你知道这些人是这样想的，不要以为你自己我就来拯救这些人。可是当地的很多那个语言学者或人类学者，他觉得说你是来改变这个民族，这个民族后来就消失了，因为你就把你的西方的价值观带进来了嘛，民族后来就不见了嘛。
对啊，那我不是说我们不要传福音，可是你知道中间的挣扎是真实的状况是这样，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学院派里面的人很讨厌基督教？因为就是这样啊，我们没有看清楚真实的世界是什么样，然后我们就带着一个很简单的东西，然后就叫人相信，然后就跟着改。那所以呢，大家要稍微了解一下，当然这个也让文化就开始变得相对化，所以你只要讲的有道理，啊，那不管它是不是对的，那有道理跟对的是不一样的事情。你可以两个意见完全相反，但都有道理，啊，但是他不在乎谁是对的。那在科学上也造成影响啊，这也是一个物理学家，他做了一个研究的科学革命，就探索科学革命的历史，然后发现科学革命不是像想象中那么伟大，它实际上还是有一些规则的。然后他比较认为说，科学只是一种典范的转移，不是只是一种知识的增加。那这件事情呢，是对人文学、人文社会科学来讲很高兴的，因为他们以前被科学打得死惨惨，就觉得科学这么厉害，然后发射火箭到天上，然后这人文科学什么用都没有，因为大家都相对嘛，都没有什么用途，只会抗议哈。但是后来发现说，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去理解这个科学，所以他们就有另外一种声音，就认为说科学其实没那么了不起。OK， 这当然科学本来就没什么了不起，不过你就知道，其实科学跟信仰是可以很接近的。为什么？因为科学是要寻求真理，因为科学是要被验证的，那个东西是真的就是真的，它不会变假的，好吗？所以信仰跟我们信仰是有在这个程度上是可以对话的。但是这个后现代主义呢，相对化之后，它就不但是把信仰相对化，它把科学也相对化。所以说，你如果问那些人文社会学院学生的话，有些学生他就看不起科学家，那你们只是在研究物质层面，我们在研究心灵层面。你的物质层面的真理，我不反对你，但是他不能够研究心理的层面。当然，我们很多基督徒也这样想，但这样想的话，就是把你的真理这件事情把它切割了，一个是物质的，一个是心灵的。那心灵呢，就是随便的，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呢，你就信仰当然就被相对化。那当然，它科学的价值也被工具化，这些都是。我不是说这些影响一定是坏的或者好的，而是说这些影响正在发生。所以你会看到，在这个时期呢，不同的思想之间开始互相碰撞。因为到20世纪，因为19世纪发展到最高峰之后，不同的学科被发展出来，每个学科都要把自己推到最顶端，然后这个学科彼此间互相打来打去所以这边你会对我来讲，我重新看到这个教会存在的一个意义你会发现，能不能用你的信仰能够高到一个程度，能够帮助这些学科彼此间有个整合的一个观念。要不然的话，这些学科彼此间互相看不起的所以说这些都是某个意义上就是人类自以为是的结果但是你能不能超越他们，然后带领他们一个方向，那就是另外一回事你光在旁边看，然后他们也在笑你，那这样也没什么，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刚才讲好几个名词叫后现代。什么叫后现代呢？如果我们从前面来看在中古时期呢，就是前现代就是以圣经为基础的时代论，就是圣经讲都是对的但是他比较没有辩证，比如说他不会去想说为什么是对的，然后真的跟事实是这样吗？然后我怎么去探索？就基本上都没有想这个问题。到近代的时候开始怀疑，开始挑战，然后想要用人的理性来建立新的权威。然后到现代一般所谓1840年就是现代主义的开始就认为人的理性是有限的他原来把理性当成皇帝一样，然后后来他觉得理性好像也不怎么样，然后就看起说一些非理性的部分，看人性真实的存在在哪里探索各种可能。然后到大概1960、70年代的时候，出现了后现代主义的运动。那后现代是什么呢？那这个哲学系的教授在东海大学，然后基本上他有一本书，基本上讲的意思说后现代主义也没有要坚持什么，他坚持就是绝对的反传统，然后对整个文化整个西方文化经历的路程的反思，诉求是在摧毁整个传统文化，寻求最大的自由。然后而且他们寻找之后呢，然后还要不断的超越，然后超越又不断的更新。所以严格来讲，他们并没有固定明确的目标，也就是他并不是要坚持什么东西，他只是想你不要告诉我你要相信什么，也不要告诉我要相信什么，反正我就是不想要什么东西，就不想要肯定任何事情。如果说你觉得这很难想象的话，其实我们看看我们自己的孩子以后长大的范围，就是大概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就是他就是你说他信神吗？好像是信仰的教会，可是他不信神吗？活得又好像跟一般人一样。然后你就问他呢，他觉得这有这么重要吗？然后就这样，然后就是你知道吗？就是根本就来讲，他觉得干嘛 so serious？OK， 他只能玩 again 就好了。对，你说长大以后找不到工作，说没关系我只要有小确幸就好了。然后每个月2万块可以付房租，然后付我的手机费就好了。至于什么远大理想、伟人的故事，那是你家的事情。
对，但是伟人故事那是我们上一代的事情啊，对他来讲，这个我干嘛要做伟人，对不对？我干嘛要结婚？为什么要生小孩？很麻烦啊！我只要我自己过得很快乐，去7-11买一栋女士就好了。对，他就想这样而已。对，这就完全是非常后现代了，懂吗？他已经没有什么理想抱负啊什么的，因为对他来讲 ，Who care? I don't care. You care, you do it. Don't ask me do it. 对，这你关心你去做嘛。我不关心啊，这样了解吗？啊，所以说这样的社会，我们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怎么向他传福音？你怎么见证上帝？这中间是这个不容易的问题哈。所以当然谈到后现代艺术，对，这是从20世纪初就开始，就把一个尿盆就放着，然后签个名，就变艺术品啊，对，这很荒谬嘛啊，这什么艺术？然后像这个阿里沃霍，对，他就把这玛丽莲梦露的照这样手心弄一下，这个秀可以吗？对，用电脑，谁都会吧？然后就贴出来就价值几千万美金，对，然后他就故意了，你知道。